有自闭症的人要多多接地气，请问师傅有这种说法吗？有自闭症的人多多接地气，就是已经有自闭症了，索性再弄点鬼上身，是不是这样啊？谁说的？你叫他站出来啊！谁说的？啊，没有这样说法，对不对？脑子坏掉了。啊，这个是听错了。听错了。就是那个，还多多接地气呢，神经病啊你。是有师兄这样的询问这样的一个问题。我觉得